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亮频道。今集继续同大家分享张活游的演艺人生。咁今集继续系同大家分享张活游的演出列表噶。咁今日就由1956年开始。1956年的演出包括《春风带来归来》，《春风带得归来》演《艳诗还魂记》，《梅娘》，《天之娇女》，《慈母颂》，《朱门怨》，《碧血恩仇万古情》。然之后就去到1955年。1955年的演出包括《爱》上集，《孤星血泪》，《儿女债》，《长生塔》，《两重心》，《情痴》，《下一代》，《云断望夫山》，《两地相思》，《故园又逢春》，爱的续集。然之后就是1954年。1954年的演出包括有杜鹃云、扶持子孝、豪华世家、母亲、午夜情杀案、大雷雨、汉武帝梦回卫夫人、平基、人格万重山、山水有相逢、秋、马来亚之恋。咁跟住就系讲到1953年啦。1953年张活游嘅演出包括《双雄斗智》、《捷足先得》、《家》、芬芳艳史、二犬报恩、秋雨残花、春、粉蝶闹香城、往事知多少、玉碎春残、一家亲、新婚记、落霞孤傲。跟住是1952年啦，1952年嘅演出包括《啼笑姻缘》嘅上集，《难为了爸爸》，《花开燕子归》，《艳福齐天》，《我结婚十年》，《冷月伴郎归》，《吴家有家》，《万花感受》，戏迷情人、月夜痴魂、新海阁红楼、红白牡丹花、绿窗红泪、红运妈祖、贫贱夫妻百事哀、黄金美人、连环相思、儿女情长、拜错石榴裙、海棠花浅泪、如意吉祥、为情颠倒、良宵花弄月、啼笑姻缘的下集、龙凤花烛、同埋烛影照云归等等。跟住就是1951年啦。1951年张活游的演出包括《茶花泪》、《红楼新梦》、《无限恩情无限怨》、《吴家》、《明珠泪痕》、《
嫁错金龟婿，纸醉金迷，凌桂卿三打梁天来，阎魔。凌桂卿三打梁天来的下集，晴天孤雁，新湖不归，飘零燕，千金小姐丫鬟卖，歌院香云，卖错相思表错情，暴雨情花，锦绣年华的下集，恩重情深，锦绣年华的上集，怜我年轻，红粉飘零，红白金龙的上集和下集，红白杜鹃花，从此萧郎陌路人，冷桃园，叶寨，十二金钗戏玉郎，彩凤戏金龙，天堂已梦，谁怜后母心，同埋春残燕未归等等。跟住就讲到1950年啦，1950年嘅演出有《花王之女》、《柳文柴》、《长断十八年》、《残歌泪影》、《夜半钟声》、《潮》、《家和万事兴》、《衣锦荣归》、绮罗春梦、孤凤啼痕、暴雨寒梅、凡宫情泪、金玉露棒打薄情郎、新茶花女、荡妇杀妾案、凉冷艳的上集和下集、缘尽今生、嚣巢丹凤、烽火送慈云、鬼屋、凌霄孤雁、月下琴挑属苦云、大独台姐等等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张活尧的演艺人生，分好到呢度，又暂时唞一唞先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哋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张活尧嘅演艺人生。好，拜拜。